新买的电动车前轮碟刹有异响是怎么回事？那么一旦遇到这种问题呢，多数的用户首先会怀疑车子的质量有问题，或者是怀疑刹车系统有问题。那么到底是不是这样呢？接下来就来和大家分析一下出现前轮碟刹有异响到底是怎么回事。好，就来看一下，这边拿的就是一个碟刹电动车的前轮那么如果说我们这个电动车或者是刹车系统是旧的，出现这种异响，这个是非常正常的因为这个碟刹系统一旦说这个刹车盘、刹车片上有点脏东西了，石子、灰尘，它肯定会有响声的，正常。但是我们新买的电动车这个刹车系统、刹车盘、刹车片都是新的，为什么还有异响呢？原因非常的简单，这是一个旧的刹车盘这是一个新的刹车盘。咱们通过这个对比来看一下这个刹车盘很明显旧的和新的对比起来的话，左手拿的这个刹车盘要偏厚一点点偏厚一点点。这个就是由于它这个盘是新的，没有磨损，所以说它的厚度会非常厚。这个一旦使用时间久了，它会变薄的。那么我们这个新电动车这个新刹车，它这个盘比较厚，刹车片也是比较厚的，两个都是新的情况下，都是比较厚的情况下，那么在使用的过程中就算我们不捏刹车，这个片和盘它会有轻微的接触轻微的接触。这个是非常正常的一个现象大家不要有任何的顾虑只要我们这个车子前轮可以正常的转动就可以了，没有阻力，没有抱死，就是没问题的。那么随着我们这个电动车使用了一段时间过后，这个刹车片包括刹车盘它慢慢的接触了，会出现磨损的情况，慢慢的盘薄一点了，片薄一点了，那么这个异响自然而然它就没有了。这下知道原因了吗非常的简单就是因为咱们这个新电动车，这个刹车片是新的，刹车盘是新的都是比较厚的，所以说有异响。只要我们用一段时间了，磨合好了这个响声自然而然就消失了。大家不要有任何的顾虑放心大胆使用就可以了。好，就到这里，感兴趣的收藏起来，记得点赞关注加转发了，我们就下期见。